好的，主播。从最新曝光画面可以看到，一个银色物体抛向远方，丢往前方身穿黑西装的一群人，其中一位背对站着的就是日本首相岸田文雄。不过就在爆裂物落地瞬间，一名维安人员立刻冲上前，先是用防弹公事包阻挡，随后一脚踢开可疑的物品。同一时间，随护立刻推开岸田文雄，避免他受到波及。由于这枚爆裂物距离岸田只有不到1公尺，还好维安人员身手矫健，反应快速。 排除危险状况，才能够安全护送首相离开。而日本媒体曝光最新现场画面，也让不少民众大赞维安确实比安倍遭暗杀时严谨不少。另外，警方今天正式以暴力罪嫌将嫌犯木村移送检方侦办。警方透露，案发时嫌犯身上搜出一把长13公分的水果刀，怀疑他准备以各种方式展开暗杀。如果当时没有投掷爆裂物，很可能以近距离行刺方式暗杀，正考虑是否改用 杀人未遂罪侦办。主播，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